简直是天选追剧追一夜，扎堆回味的都是我的心头好。从中式诡案到跨物种 CP， 从魔幻奇术到史诗终章，这个月的日程表被安排的明明白白。11月8日，《唐朝诡事录3》原班人马在聚首，带着8大诡案强势回归，谁能拒绝中式诡异混搭硬核探案的风格？坐等跟着苏无名和卢凌风解锁新的奇案秘闻。11月14日，《惊天魔盗团3》9连了，初代骑士全员回归，含金量不必多说。当年的催眠术、控语术给小小的老子带来了多大的震撼？这次倒要看看你们又有什么花招骗我。同日上映的还有《鬼灭之刃》无限成片，作为忠实粉丝，真的期待拉满。鬼灭首次登陆内地大荧幕，关键剧情人物全员集结，而且还是零删减版本。幸好当初忍住了没看枪版，终于能在影院沉浸式感受这场终极对决的热血战斗。11月26日，《疯狂动物城2》又是9年，朱迪和狐狸克这对白月光 CP 又动了谁的 DNA？ 这9年里不知道刷了多少遍第一部，糊涂组合的默契真的无可替代。新 CG 里质量依然在线，依旧是 CP 界的权威存在。这次不仅有新角色蛇盖瑞加盟，还会解锁动物城全新地图，更刺激棘手的案件。11月26日，怪奇